一时糊涂，山来行入乌暗路，红点来阻止，唔通行险路，唔通踏出着我的第一步。人生方向，人生路途，只为一生来感悟。行在人生的路途，前途虽无富贵也快乐，车点来一时选着光明路，心中踏出正确的第一步，不惊困难，不惊艰苦，创造光明会前途。谢谢老师，谢谢阿瑟。首先，我们有请五号哲老师讲评。钟颖，这首歌你唱了就有够赞，我感觉吼，规个人拢足爽的。刚刚这个舞台是恁家的客厅，哦，唱歌拢无什么。没什么压力的感觉，听个就伤哎。而且你这首歌唱的，我觉得不会太油腻哦。你没用就作为技巧，然后唱的很自然，我觉得这样的感觉是很舒服的。我听起来的感觉是对我来说是很舒服的，所以我很喜欢你今天唱的这首歌的表现。